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那今天的话是9月25号早上8点36分。今天的满潮时间的话是早上大概7点45，所以现在潮水正在退潮。那今天的话呢，我没有带黑旗竿，我今天的话是带着我的软丝竿。钓竿卷线器都是软丝在用的苏菲亚系列。那不过就是我一样是用，怎么讲？一样是钓深饵。其实线下的东西，就是钓线以下的东西来讲的话，大概就是跟我之前的黑旗前打大概都差不多意思啦。想说来试试看这样子是不是一样能够得到很棒的一个操作。那期待待会会有好的钓放，我们准备来钩饵咯。啊，对了，今天的饵的话是用青蛤，我只有准备10只青蛤嘛，小小的，没有很大。那如果10只用完之后呢，我就开始来丢假饵啦。准备钩第一只螃蟹。没有鱼讯了，请参。没关系，如果真的没有鱼讯的话，我还有 V 计划。破纪录啦！一只螃蟹钓了北宋咻，北宋来咻。哦，送鱼哦！钓友送10班啦！现在时间早上11点17分，真没想到我的10只螃蟹可以撑那么久。最后一只啦，最后一只螃蟹。哎呀！爆线，搞什么东西啊？好啦。